澳门大学奖学金颁奖典礼圆满举行，不少品学兼优的学生都获得了嘉许。今次有60多位学生获得奖励，共9间机构及个人捐赠。不如听听获奖的同学有什么感想啊？我觉得在澳大呢，他会给了很多机会我们咯。我其实上一年就是参加了很多的活动，都是去了金沙那边做了志愿者啦。起来的时候他就在学习了，那我也会想赶紧起来学习，所以其实就是潜移默化的会帮助你共同进步。本学年澳门大学共获得50多个机构及个人捐赠超过400万的澳门币奖学金，奖励了370多名优异学生。想获得奖学金的同学，你们就要俾心机读书了。校园记者冯家俊、伍浩然报道。